论起最美云南味，米线绝对当仁不让，充分体现了就地取材的饮食智慧。本期将介绍各式米线风味，让我们一起尝一碗美味，听一碗故事，也分享一碗烟火。搭乘一站地铁来感受下团购平台5星好评的餐厅究竟如何。今天来到昆明领事馆内的一家高档餐厅，吃过桥米线。进入大厅，我坐在花木扶疏的院子里。这个是宴客，非常大的一个宴会厅。宴会厅出来就是池水区了，我们到户外去看看。还有帐篷区呢。透过镜子里反射一下环境啊，在这种帐篷里也是很有意趣的。还有一个凉亭，我们走到凉亭中间去瞧瞧。餐厅还能指定上菜时间。参观了整体庭园设计营造的环境后，我的过桥米线也准备的差不多，该回座了。这就是我坐的位置。先上米线。你好，我是岭南汇客户经理小李。在我们的过桥米线背后，有一段励志的、感人的爱情故事。相传，在清光绪年间，在滇南蒙自县的一座小岛上，岛上绿树成荫，环境优美。有一位叫张浩的秀才在岛上攻读，为了考取功名，他的妻子每天都会经过一座很长的小桥，送饭给他的丈夫吃。由于她的丈夫很喜欢吃米线，所以他的妻子每次都会做米线和米饭，还有加上一些调料送给她的丈夫吃。为了给他补身体，炖了一只鸡。她用罐子把鸡油、鸡汤装起来，然后用鸡油封了汤，准备送去给她的丈夫吃。在出门的时候，因为劳累过度昏倒在地。等醒来的时候，已经是傍晚时分。他的妻子连忙起来摸了摸鸡汤的罐子，发现还是滚烫的。所以就连忙把米线和鸡汤打包起来送去给她的丈夫。她的丈夫吃完以后赞不绝口，感觉非常好吃，在妻子的精心照料下也考取了功名。从那以后，丈夫为了感谢妻子，就把这一座小吃命名为过桥米线。在滇南厨师的改造和创新下，这一道过桥米线也成了我们云南很著名的特色小吃。在服务员的精心讲解之下，我准备开吃过桥米线了。鸡汤浓郁。手里赠送一套我们的过桥米线，希望您能带更多的朋友过来品尝。谢谢您，谢谢。想不到团购买的套餐，去哪还能赠送我甜点银耳羹。真好，还没吃就送了我一对。
服务品质杠杠的，非常好。喝汤。过桥米线的精髓还是在这个鸡汤。这个土鸡看起来就是很新鲜的。现在来吃羊肚菌。羊肚菌，还是一如既往的好吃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我曾经买了一大包的羊肚菌在台湾，但是它不是新鲜的，买的只能是买干燥过后的。那在云南要吃菌子呢，还是得夏天正当季的时候，最新鲜的。还带点粉色的猪肉片，其实已经完全熟了。过桥米线的食材呢，比如说它那些生肉类的，因为是在滚烫的鸡汤下，然后放下去烫熟的，所以它的口感呢就不会干柴啊，就特别的好吃。现烫的鱼片已经卷曲了，很嫩，很新鲜。那个看起来应该像是黑鱼，吃起来也像，或者是乌鱼。云南呢还有一种叫草芽米线，那我一直没有尝试过草芽是什么口感味道。那刚好这过桥米线里面也有加草芽，来尝尝看。长得是真的很像葱的切片，有点脆，又有点像笋子的口感，但其实没有什么特别能让人记忆的味道。吃到最后呢，以这片玫瑰花瓣来做结尾吧，嘴里都是玫瑰鲜花的香味。来，银耳朵，听听这流水声，赏花，赏鱼啊，在午后真的是非常悠闲惬意的。再喝上一杯热茶，今天的午餐和下午茶就圆满了。相传豆花米线起源于昆明老城区，最早是劳工们为了快速饱腹而创造的廉价小吃。豆花的细腻口感与米线的爽滑结合，形成了独特的风味。豆花米线体现了云南小吃大味的饮食哲学，简单的食材通过调味碰撞出丰富层次，也反映了当地人对米线百变吃法的创造力。如果喜欢豆花，也可以不加米线单点。不过吃完后，让我更加想念台湾的豆花甜点了。小锅米线是昆明最具代表性的米线做法之一，因用小铜锅单独煮制而得名。每一碗都是现煮现吃，锅气十足。小锅米线最初是街边摊的穷人美食，它的兴起与昆明市井文化、饮食习惯以及铜器工艺的发展密切相关，因现煮现卖，味道浓郁而广受欢迎。加入云南臭豆腐，廉价鲜美的肉末、酸菜和韭菜味道更浓郁，不止昆明人超爱，我也挺喜欢的。点了卷粉，换换口感。现在的小锅米线已经逐渐成为云南米线的经典代表了，比过桥米线更具烟火气，且更实惠。
鳝鱼米线是云南玉溪地区的特色小吃，以现杀鳝鱼浓汤打底，在云南米线江湖中独具一格。红烧汤底重口味，仿佛在吃台湾红烧牛肉面的鳝鱼版。临沧云县是茶马古道重镇，土鸡米线曾是马帮补充体力的便捷餐食。一碗看似简单却暗藏功夫的土鸡米线，完美诠释了云南人的鸡香哲学。不过，相比起过桥米线里的土鸡，肉质就略显干柴而口感不佳了。不选米线，点了米干，和卷粉、河粉的口感差不多呢。本期影片介绍的云南米线，我个人的喜好即是按顺序编排的。你喜欢哪一种？记得留言告诉我哦。还有更多的云南米线和美食故事，有机会品尝过后再分享咯。云南的风真的是说来就来啊，一阵一阵的，看我这个镜头都被风吹得摇摇晃晃。